掌握气势就是这样。交给大家了哦，交给大家。好吧，最前，我们的主场。好吧，最前。带酒窝大炮。最前。Keep up the blood。最前。酒窝大炮。最前。Keep up the blood。最前。吼！最前。大声吼出来。好吧，最前。准备哦，大声的吼！好吧，最前。一起吼！好吧，最前。这次口号全部交给大家，大声喊出来！全场喊出来！最前，一棒打满最前，大声点！酒窝大炮！最前，最前，对呀！吼吧！最前。非常声援给预选条件鼓励，加油！有两家，第一个